大家好，我是李涛，咱们接着讲 Blender 2.8 里面的一些比较高级一点的选择。选择工具呢，我们 A、B、C 已经讲过啊。然后呢，我们这一讲呢，主要给大家讲一些扩展的一些选项。我们现在选择这个游标工具啊，光标工具，我们创建一些不同的类型啊。我们现在就创建这个猴头。点击这个呢，创建曲线，创建一条其他的曲线。OK， 那我们再创建这个 texture， 创建 camera， 创建一个 sunlight， 这个 spotlight。我们看场景当中的文件呢，就比较多东西。那这个时候呢，我们 A 啊，全部取消选择。首先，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选择，就是我们也讲这个random 选择随机选，场景当中随机来选。然后呢，我们进入到选择工具啊，点键，我们把它最大化，点 Tab 键，我们进入到编辑模式，取消全部选择。这里模式下面呢也有一个这样的选择，就是随机选择。那么大家看这个很有意思啊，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随机选来进行给它编辑一下啊。那么在物体模式下，它也是支持这样的一个选择，就是随机选择一些项啊，没有规律。OK， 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根据类型来进行选择啊。那么大家看，根据类型来选择，你比如 mesh， 那就选择场景当中的所有 mesh。选择曲线，那么选择场景当中的所有曲线。选择比如说 font 啊，所有的字体。选择所有的 animation， 这骨骼我们还没有创建啊。你比如说选择这个 camera 啊。选择所有的 speaker， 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些类型大家就可以来选择。你比如说我们场景多的时候需要编辑灯光的时候呢，你就可以选择所有的灯光啊。然后呢，大家看这边就选上了，然后我们点一下 M 键，我们可以创建一个 collection 啊，这个呢我们就起个名字叫 Let's。那么大家看这样的话呢，就给我们创建了一个灯光。那我们管理灯光的时候呢，就比较好弄啊。尤其场景大了的时候呢，这个类型选择还是非常关键的啊，就是这个根据类型来选择。那么大家看这里还有一个叫选择激活的摄影机，就是大家点0的时候，它会进入到的那个摄影机，就是被激活的摄影机，就是这个激活的摄影机。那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摄影机，点键盘上的 Ctrl+0 键，会把当前选择的这个物体激活成为摄影机。那么选择它 Ctrl+0， 那么这个时候它成为主摄影机 ，Ctrl+0， 它成为主摄影机。OK。那么很多人在这个时候呢就懵掉了，尤其摄影机，因为摄影机我们要单独去讲 Blender 里面的摄影机蛮有意思的啊，跟其他的3维软件不太一样啊。OK， 那我们就先讲这个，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选择组，大家看到了吧？根据组来选择，那么它的快捷键是 Shift。G 啊 ，Shift G， 那么大家看有 child 这个是什么呢？有父子连接的时候，你比如说我们选择它们两个物体，将这个或者选择两个，将最后这个物体设为 parent， 然后呢我们取消啊 child， 那么大家看有父子连接的子物体全部被选择了，然后呢，比如说选择父物体，你比如说选择子物体，然后 Ctrl G 啊，我们选择父物体。
然后呢，根据类型来进行选择。你比如说，我们选择一盏灯，然后 Shift G， 我们选择跟这个灯有关的所有类型，一点就被选上了都。OK， 你比如选择摄影机，我们选择它的相关类型，摄影机就被选上了。这时候我们点 M 键，创建一个，这个叫 CAM 吧，比如说。那么这样的话，大家看就变成了 Cam。OK， 然后呢，下来有 Collection，Collection 呢，这个就是你选择，比如说你选择了这个 Cube， 它所在的那个 Collection 下，你比如选灯光。选 Collection， 那么这个所在的这个级下面全部被选择。你比如说摄影机，摄影机下面都选择了。OK， 那么这个级下大家看有曲线有这个啊。那么还有个 Hook， 那么这个是挂钩，那这个我们先不讲了。其他的这个呢，我们也不给大家讲了啊，这些类型不讲了，因为以后在这个实际的讲解当中，才会逐渐的用到，所以呢，大家主要记的就是一个Shift G 那就是选择打开这个主就是主选择吧，我们翻译过来。还有一个是 Link 选择，那么大家看就是它是比如说相同的材质的进行选择然后这个相同的标相同的这个什么。Collection， 这个呢是这个 Shift L，Shift L。那我呢把这两个给一个材质，你比如说就给一个 OK， 先选这个，然后再选它 Ctrl L， 我们先把这个材质同步过来。OK， 那我选择这一个。青色的这个 Shift L， 我选一下 Material， 那么大家看材质相同的都会被选上那么这个是关联选择的这是关联选择的，所以呢，至于说下面这些项大家也不用知道，现在你们呢就记两个快捷键，因为这个我们后期呢会。在这个项目当中，常常会突然就跳出来，它具体的用法，这样有时候也不太好讲。那我呢就以材质这个给大家讲一下它的用法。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根据这个名称，你比如说，那么大家看跟这个是起个名字叫 Light， 那么这个也是 Light Sport， 那么比如说后面我们加一个。那么大家看，通过名称我们选择，那么凡是名称里面有这个 let 的就会被选上那么这个是通过名称的，当然呢还有这个 mirror，就是镜像选择，那这个就我不讲了这个太复杂了，后期我们尤其在建模的时候才是常用的